欢迎收看《先声夺人》，才说两岸。大家好，我是陈先才。今天我想跟大家聊一聊，为何大陆民间武力统一的呼声高涨。民进党2016年重返执政以来，大陆民间要求武统的声音不断高涨，尤其是在网络空间上，基本上是一片喊打的声音。但是我们又看到，大陆官方对台政策的基调并没有改变，仍然坚持一国两制的基本方针，强调和平统一的政策并没有改变。大陆民间，尤其是网络声量上，为何出现武统高涨的现象？我主要有以下几个方面的观察：一是当前台海局势的日趋复杂与严峻，客观上激发了大陆民众，尤其是网民对台湾问题的情感和特别关注。2016年民进党上台后，台海局势每况愈下，两岸对立不断加剧，尤其是蔡英文当局对两岸交流的限制与阻碍越来越多，客观上使海峡两岸对立的氛围不断增加。这些现象当然会引发大陆民众的关注。台湾自古以来就是中国不可分割的领土，被视为祖国的宝岛。广大民众期待两岸关系能够朝正向的方向发展，渴求两岸朝统一的进程顺利迈进，而不是朝疏远的方向发展。但是随着民进党上台和美国的勾结，企图以美谋独，两岸关系的发展进程似乎被打乱了。民意对此不满的面向顿时展现出来，情绪自然有所展现。这也是蔡英文和民进党自己拉抬两岸民意的对抗，要怪就怪你民进党自己。二是随着中国大陆实力的增强，大陆民众对解决台湾问题的信心满满，期待更快实现两岸的统一。中国是世界的经济大国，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国，在国际社会有较高的地位和影响力。广大民众自然觉得我们的实力够了，底气足了，解决台湾问题的条件也越来越成熟，自然期待尽可能早的推进台湾回归的进程。对于台湾问题一直久拖不决的状况，他们从心理上自然会产生一种焦虑的情绪。三是中国人有大一统的思想和文化传统，广大民众对统一的使命感长期存在。台湾问题形成至今已经有71年之久，尽管这个时间放在中华5000年的历史长河中来看，这个时间很短，但如果从两岸关系，尤其是台湾与大陆的历史上的分分合合来比较，这70年的时间就不短了。荷兰人占据台湾不过38年，便被郑成功收复；郑氏小王朝盘踞在台湾，与满清对垒不过22年，便被康熙灭掉。即使是残暴的日本法西斯军国主义，在日本殖民统治下，对台湾也不过50年，便被结束。民众当然会觉得71年的时间太久了，心中有焦虑，希望早日实现两岸的统一。对于当前大陆民间武统论调的高涨，我们如何看这种现象呢？第一是统一是民意所盼，民心所归。海峡两岸的完全统一是所有海内外中华儿女的共同期待，逼近70多年了，还没有实现两岸的最终完全统一，确实是所有中国人一个很大的遗憾。现实中，台湾问题的久拖不决，也对我国的经济社会发展以及国家安全构成了很大的挑战。所以说，民间要求尽快统一，甚至出现武统的舆论或声量，是可以理解的。二是我们要努力促成国家统一与国家发展战略相结合，找到最佳的方式。两岸必须统一，也必然统一，这是中国历史发展的必然要求。台湾问题必须解决，但我们在追求两岸统一的进程中，要努力将国家的统一进程与国家发展战略进行有机的结合。国家要统一，也必须要发展。中国的发展是为了更好的促成统一，也是为统一累积更为丰沛的物质基础和精神力量。统一不只是要做到政治上的统一，政治的和解，更是两岸同胞的心灵契合。唯有如此，统一后的台湾才会长治久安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点击屏幕下的按钮，我会持续为大家解读两岸事、海峡事。谢谢大家。